的袜子啊，穿久之后它的洞口就是会像这样子松松垮垮，没有什么弹性的，那要该怎么处理呢？首先呢，先在我们的洞口上面这里，因为它通常这个地方它会是往下，就是往下，然后会往下侧缝这样子，所以我先拿起我剪刀，然后在那个要把车线这里呢剪断，挖出一个洞来。对，先要挖出一个洞。好，那现在我拿出我的针盒。针盒里面会有一根针，它的头就是特别的大，就是那个洞特别的大。好，那我现在拿出来，这个是我的弹性线。等一下我要把弹性线呢穿进去我上面的这个，这其实应该是要讲类似螺纹的东西，就是等一下我要把它穿进去这个洞里面，这样子你的那个你的袜子洞啊，它就会变得比较怎么讲，就是变得有弹性，有点类似那个松紧带裤，然后你穿那个松紧带进去，然后你的裤头就会变得有弹性，然后有收紧的效果这样。那至于你那个松紧绳的长度要多少，就是依你个人的喜爱为主这样。好，我现在呢要把我的那个松紧绳呢穿进去我的洞里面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还蛮像那个裤子，然后再穿那个松紧带的概念。好，现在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就是你穿过去之后再拉那个绳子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因为我买的这个绳子其实还蛮脆弱的，就是你太用力的话会把绳子扯断。好，穿过去之后你就试一下你的松紧的程度是不是你所要的，如果太松的话你就再把它拉紧一点这样。如果 OK 的话，就是像我现在我现在要打结了。就是两条线它让它呈现交叉，然后呢现在绕过去右边的线，绕过去拇指，然后再绕过去右边的线一圈。好，拇指上面的线再绕过去右边的线。如果你觉得这样看不是很清楚的话，我有录制一部就是如何打结的影片，对，你可以去搜寻一下。好，结打好之后就把多余的线把它剪掉。好，现在是最重点的地方了，我们的那个洞口已经穿好那个松紧绳了，松紧线，那叫线吗？好，那我现在要拿出我的手缝线，因为我现在要把我刚刚剪的那个洞口把它补起来。那我缝的那个针法就是回针缝，就是把布往下拉，好，然后就用回针缝把这个洞口补起来。如果你不会那个回针缝的话，我另外也有录制一部那个各生活里常用的那个手缝影片，对，你也可以去看一下。对，因为我特别喜欢把那个裁缝在运用在生活上，因为在生活上你会遇到很多那种就是各种奇怪问题，像我就是会运用在补外套啊，或者是补袜子啊，对。
我现在就是我的那个线太短的时候，是用这样子的方式来打结。好，好了之后，对，这样子你的袜子的那个洞口就 OK 了。